你现在还会想要偷跑出去吗？我现在还好了。为什么？给我 Welcome 同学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Sorry， 要远一点，这样跟我妈一样，留下我一个人吗？不会想听的。谁说的？只要好好配合，就可以得到真正的自由啊！你们总有一天也可以出去的。